周末一睁开眼睛，心情挺好。起床洗漱睡一件休闲外套。如果你的感冒还没完全好，跟我骑单车环岛。每天我们都在跟时间赛跑，周末也别太认真的睡懒觉。户外的空气远离城市喧嚣，你生病它不好，不赶快出来跳跳，空气都会让你情绪神魂颠倒。